你醒多久了？啊！呀！怎么样？完了，过头了。那怎么办啊？我怎么睡着了？你，周老板六点就要来拿命了，你这赶紧重新做啊！这是，刘毅，重新做肯定来不及了，补救应该还可以。 行吗？时间来不及了，就先这样吧。小龙，这样不好吧？我们要不重做吧？哎呀，应该没关系吧？反正一般人看不出来，没时间了吧？这，姐吗？没事，我跟你说了。 欢迎夏总光临。周老板，哎，周老板，你还说你还想不想做了？不是，怎么了，周老板？你还好意思问我怎么了？我是你们20年的老祖宗了，卖酱牛面给我！哎，周老板，周老板，我今天就把这招牌给宰了！周老板，周老板，我赔偿你。 赔个屁！你们就是在骂！周老板，你在害我啊！周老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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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老
个人一样，老实有劲的，怎么会生出这样的儿子？老周，不好意思啊，周老板，对不起，老周，不好意思啊，周老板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啊，出去，你给我出去！不是，周老板，快给我出去！周老板，我这些店真的都是新做的，没有什么问题。我跟你说啊，信任一旦没了就是没了，你赶紧给我走吧，别妨碍我做生意。周老板，你再给我一个机会好不好？我真的都是新做的，我没时间搭理你，赶紧给我走啊，影响到我的客人，我跟你没完。走了，走了，滚，快滚呐！收下！我都，喂，哎，老周，你听我说啊，现在跟你点头哈腰赔不是的这位妇人，你知道是谁吗？小龙他妈，亲妈。啊，人亲妈妈都上门跟你道歉了，差不多就行了，啊，关于生意上的该赔偿的什么什么的，我都会交代清楚的。您怎么说怎么算？那个红包，你就收下吧。老板，拜托您收下这个红包，给年轻人一个机会。好吧，好吧，以后叫着孩子做事负点责任，啊。是，谢谢，谢谢您啊。说吧，你错在哪儿？我不应该抱有侥幸心理，我更不应该自以为是，砸了咱们家的招牌。砸了招牌重要吗？一点都不重要。客人的健康、口碑最重要。今天要不是老周跟我这么一说，你是不是还会继续的得过且过下去？你以后再做面条，这么做生意，
那你还不如不做。爸，我不会了，我保证以后不会了。王伯伯，您别生气，我们知道错了。好了好了，孩子们都知道错了。小龙、月月，那你们回家去吧。啊，爸，我会好好反省的，您一定要好好休息。对不起，方伯伯，对不起。快回去吧，麻烦你了，少爷。这样，你让我怎么放得下心？放不下是放不下，那你也不能溜出医院去解决呀。不是我去解决的。那是谁解决的？小龙他妈，美秀。哦，高帅，勇敢一点吧，别让自己的人生留下遗憾。哎，我溜出去让你担心了，不好意思的。你别说，溜出去一趟还是觉得外头好，连空气的味道都好。我喜欢你很多年了。啊，嗯，听着呢。年轻的时候，你和美秀在一起，我就喜欢你，一直不敢说，就在旁边看着你，一直到现在。唉，说出来舒服多了。你不要有压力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所以你要好好活着。等你出院以后，让我继续喜欢你。但是是一种幸福的压力吧。